现在没有你们怎么活啊！现在，这是一只正在被追杀的散蜥，刚想跑到树上躲一躲，突然一只散蜥从树上跳下来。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。还不等这只散蜥说完，另一只散蜥直接先动起了手，上来先是一招神龙摆尾，不过还没转过身就被按在了地上。眼看这也打不过呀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。先溜了，只能先找一块路牌躲一下。这只考拉因为吃多了桉树叶，产生了幻觉。桉树叶含有毒素，但对这只竹节虫就没有用，而且它十分擅长伪装，只要它不动，没人能发现。竹节虫会把卵伪装成种子，蚂蚁会把卵误认为是食物，但这个卵只有顶部可以吃，其余的部分就被蚂蚁丢弃在巢穴，这样卵就可以安全的孵化。同样擅长伪装的还有蜥蜴，可以完美融入沙漠。10年脑血栓的步伐更是迷惑，更让人惊奇的是它喝水的方式，不用嘴巴用脚，可以把水从脚底一直吸到嘴里，一旦有脚气，这招就不好使了，这辈子也只能喝洗脚水。